我刚才拍到了一只黄鼠狼，我刚才就是在这观察我种的番茄嘛，就这样观察，突然看见有一只老鼠跑过去，然后我就好奇了，然后它跑到那边，后面追着一只黄色的动物，应该是黄鼠狼吧，然后直接就跑下去了。今天没有，居然没想到会拍到黄鼠狼，然后它从那边跑到树林里面去了，叼着老鼠。行，你看那边草长得不是很多，对吧？铺了草的地方。黄鼠狼。这是黄鼠狼吧？他好奇地看着我。好可爱，好可爱！他好像想要吃的吧？我去拿花生。看他，还抓了老鼠。黄鼠狼太厉害了，它就是典型的敏捷型加攻击力的一种英雄属性。防御力不知道好不好，好厉害！然后我还想说的是，我这边看似环境非常好，但是，这个风吹来的时候会有一股很刺鼻的气味，是除草剂的一种气味。希望我们这个环境能够越来越好，尽量少用这些化学农药、除草剂吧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视频的话，请点订阅、关注吧。闪电灵感，我是闪电灵感，闪电灵感，拜拜。所以我现在就要捂住鼻子，这个味道太难闻了。我还打算想给黄鼠狼花生呢，但是它不需要花生，它直接自己抓老鼠吃了，好厉害呀！